说真的，我原本今天是准备好要坐在舒舒服的冷气房里面，跟你，也就是我们这一趟深度探索的听众，好好来聊一下最新的都市科技发展的。哈哈，结果被我硬拖来了，对吧？对啊，你居然硬把我这个习惯外送平台，出门一定要有捷运的城市乡巴佬，拖进一个充满泥土味和蚊虫的原始森林主题里。我对大自然真的是有一种本能的抗拒啦，就觉得，效率很低，而且说真的有点无聊。哎呦，你如果还抱持着那种大自然缺效率的偏见，那我跟你保证，这趟深潜之旅绝对会彻底颠覆你的世界观。真的假的？真的啊，我们今天的任务超酷，我们要带听众一起去台湾台东的延平乡，去寻找一头活生生而且还会自己移动的绿色巨兽。绿色巨兽？你确定我们不是在聊什么怪兽电影吗？不是啦，这是一棵真真实实存在的树，而且这不是普通的植物科哦。你想象一下，这座森林位在欧亚板块跟菲律宾板块交汇的海岸山脉上，这里有一棵树，它不但在这几百年间自己默默地走了几百公尺。等，树会自己走？没错。而且它的生命力强大到，连日本的动画大师宫崎骏都特地搭计程车跑到这个超偏僻的山区去朝圣。哇，宫崎骏亲自去？对啊，还有那个成龙的电影《12生肖》也是特地跑来这里的原始森林廊道取景。这是一座完全没有大门的峦山森林文化博物馆。我们今天要帮听众拆解的谜团就是，这棵树到底是如何违背物理常理去走路的？还有，为什么有一个当地人居然愿意倾家荡产，房子被查封8次，就只为了保护这头不会说话的巨兽？房子被查封8次，这听起来超疯狂的诶。不过我们一步一步来好了。你说树会走路，说真的，我这个都市人真的是嗤之以鼻啦。哈，我就知道你会怀疑。这听起来就像是那种为了骗观光客买票进去看的廉价观光噱头嘛？难道这棵树到了半夜会突然拔出树根，像那个魔戒里面的树人一样，在山谷里面狂奔吗？当然不是狂奔啦，它的移动是一种极度拥咬，而且可以说是经过精密计算的扩张。这头被当地布农族人称为会走路的树，它的学名叫做白榕，也就是垂榕。哦，白榕。枝干会不断地长出非常粗壮的气生根。气生根就是那种像老人胡须一样垂在半空中的那个东西吗？没错，但你不要小看这些胡须，它们简直就像是装了水汽雷达的触手一样。之前有国中生为了这个做过很精彩的科展研究啊，把它的微观机制都解开了。国中生，他们发现了什么？他们发现，这些悬在半空中的气生根末端有那个所谓的根冠在保护着，只要空气中的相对湿度一拉高，这些气生根就会自动开启疯狂吸收模式。自动吸收？对，会长出微小的根毛来捕捉空气里的水分。他们测量过，平均每周的吸水量大概是0.125毫升，而且里面还有叶绿体哦。他们就这样一直往下垂，为了触碰地面的那一刻做准备。那碰到地面之后呢？一旦碰到泥地，深深扎进土壤之后，它的表层就会迅速木质化，变得硬邦邦的，最后长得简直就跟原本的母树干一模一样，变成一根超级坚固的支柱根。所以它等于是在帮自己造出新的脚。没错。更厉害的是，当前方这些新的支柱根越长越壮，接手了吸收水分和支撑重量的工作之后，原本老旧的那根母树干就会慢慢腐败死亡。这就是一个新生气根，然后抛弃老根的完美循环。哇，你让我稍微消化一下这个画面，这就像是一个人撑着很多支拐杖走路，往前插一根新拐杖，再把后面的旧拐杖丢掉，几百年下来，竟然就默默走了一大段路。哇塞，你这个比喻太精准了，完全命中啊！哈哈，对吧？大自然就是用这种不断替换支撑点的方式，让这头巨大的白榕就好像有自主意识一样，缓慢地在山坡上移动。一棵树就这样长成了一座会走动的森林巨兽。而且我跟你说，它的这个移动啊，在早年还真的造成了布农族人很大的困扰。困扰？为什么？是因为怕被树压到吗？不是啦，是因为原住民早期很常拿这种大树来当做两家土地的标界啊。我懂了。对，结果白榕自己会走路，随着老根死掉，新根往前长，
这个当做界限的树就这样默默地跨越了边界，所以邻居之间常常因为这个边界移动，搞得大家吵来去去。这太扯了吧！天然的界限居然会自己偷跑。不过，这棵树虽然可以轻易跨越原住民的传统边界，但它应该跨不过我们现代资本主义的产权划分吧？这就是整个故事最让人揪心的地方了。这片森林其实是全台湾唯一而且是中低海拔保存最完整的南榕混生林带，里面大概有2000棵大树哦。2000棵？那规模很大哎。超级大。但是在10几年前，这头在自然界称霸的绿色巨兽，差点就被财团给买下来了。财团买森林要做什么？他们计划要把这里的树全部砍光，然后拿来盖灵骨塔，还有那种大型的度假村。那时候部落的耆老慢慢凋零，年轻人又一直外流，土地可以说是一直在流失。说真的，如果切换回我这个都市人的功利视角来看，把土地卖掉换现金，其实很合理啊。拿着大把钞票去都市买个豪宅，舒舒服服的吹冷气，不好吗？为什么要死守这片蚊虫又多又不能当饭吃的树林？这是很典型的现代人想法了。但对布农族人阿里曼来说，完全不是这样。他看着这片森林快保不住了，他坚信一个道理：土地没了，森林不见了，文化也消失了。所以他决定去对抗财团。他一个普通人要怎么对抗？他展开了一场简直是史诗级的抗争。为了从财团手中把这片森林抢回来，他到处去筹钱。募款吗？不止，他把自己的房子拿去抵押贷款了500万。500万？为了买树林？对。但你想想，他哪里缴得出那庞大的利息？因为这样，他的房子前后面临了8次被法院查封的危机。我的天哪，8次查封，这在都市里根本就是信用破产，人生完蛋了啊！是啊，他连小孩的学费都缴不出来，孩子拿不到毕业证书，他老婆也受不到这种极度疯狂的生活，差点就要跟他离婚了。哇，这代价也太大了吧？那他最后到底是怎么保住这片森林的？后来是透过一些环保人士的帮忙，阿里曼成立了基金会，并且导入了一个叫做环境信托的机制。环境信托？那是什么？简单来说，就是把这片林地透过法律机制信托起来，变成一个公共的资产。这样一来，不管财团最有钱，也没有办法从他个人手上把这块地买走了。他成功挡下了资本怪兽，把这里变成了现在大家看到的森林文化博物馆。哇，用法律盾牌去挡资本怪兽，这招蛮聪明的。不过听完阿利曼宁的挺可倾家荡产也要保卫森林的故事，我突然意识到，这片森林对布农族人来说，绝对不只是我们想象中那种光合作用制造氧气的植物，或是什么观光资源而已吧。没错，你完全抓到重点了。布农族人其实是把树木当作神圣的巨兽在崇拜的，甚至可以说是他们文化和道德的核心。道德的核心怎么说？我再给你介绍另一种神圣的植物，叫做台湾赤杨。赤杨，这也是会走路的树吗？不是，它不只是很好的木材，它在布农族眼里是天然肥料，更是一位道德老师。等等，天然肥料我还能理解啦，毕竟有些植物本来就可以养地。但道德老师，我原本以为树木在部落里面充其量就是盖房子的建材，或是拿来烧火而已。所以他们教小孩种树，就只是为了以后有木材可以烧吗？当然不是啊，原住民有很厉害的永续混农林业智慧。他们会在休耕的田地种赤杨来恢复地力，然后重点来了，在去捡赤杨小苗或是柴火的时候，长辈会带着孩子去森林里。长辈会严格要求孩子，你只能挑选那种直立不弯曲的赤杨小苗。为什么一定要直的？弯的种下去一样会长大，不是吗？这效率也太差了吧！哈哈，这就是文化深层的地方了。如果孩子捡了弯曲的小苗，长辈就会趁机训话说，如果你选了弯曲的树，代表你这个人的心也是歪七扭八的。哦，原来是在借机教做人。他们用树木来形塑人格。不止这样哦，在他们农闲的时候，大概9月、10月，部落还会举办一个超级特别的比赛，叫做拔赤杨比赛。拔赤杨，把树拔起来，
这听起来好像某种极限体能挑战呢。就是极限挑战了。这是在射耳祭里面的火祭之后的活动。年轻人要比谁能拔起最粗最长的赤羊，然后他们会把拔起来的赤羊斜放在自己家的屋檐上。放在屋顶上干嘛？这是象征啊，谁家屋檐上的赤羊最大根，就代表这家里有充满力量和智慧的真正男人。树木在这里完全变成了衡量一个人的能力的标准。哇，这个真的很颠覆我的想象。我们在都市里面衡量力量，大概就是在健身房里看你可以举多重的杠铃，结果人家是直接拔一棵树放在屋顶上。好啦，我承认我开始对这个地方有点好奇了。那你绝对会想亲自去体验一下这座没有大门的博物馆。这正是我接下来想问的。你要我亲自去，我得先打个预防针哦。你说它没有大门，那到底长怎样？这里真的没有大门，也没有路标。你如果不预约，没有导览员带着，你根本进不去。听起来很神秘耶。而且抵达之后，第一件事超级刺激耶！你必须先向一个摆满山猪头颅的祭坛献上特殊的双证件。等等，双证件？你要我的身份证跟健保卡干嘛？山神还要查验身份呢。哈哈，不是身份证健保卡啦，这里的双证件是红标米酒加槟榔。哈哈哈，米酒加槟榔。对，你要大声的向祖灵打招呼，报上你的名字，献上这些贡品，这样才算完成入山的仪式。好吧，如果只是买个米酒槟榔当过路费，这我还能接受。但我刚刚看了一下行程介绍，上面写说什么要穿过一线天，还要手脚并用爬上2层楼高的白榕树。对啊，超好玩的。等等，你觉得好玩？但我是一个连爬象山都会喘的都市人2层楼高的树，没有电梯，没有扶手，你确定我不会掉下来吗？哎呦，你放心了，其实他们的安全设施做得很完善的。而且最神奇的是什么，你知道吗？什么？你根本不需要人造的楼梯，因为白榕那个满地焦成的粗大树根本身就变成了最天然的阶梯，你只要踩着树根就可以一路爬上去。听起来很像极限体能王。那如果我真的活着爬完那棵树，总可以有一点犒赏吧？没有冷气吹，总要给我一顿好吃的吧？奖励绝对让你惊艳。爬完树之后，迎接大家的是布隆族的迎宾炭烤肉，而且是你自己拿着树枝自己烤哦。哦，自己烤听起来蛮有野趣的。不止这样，他们还会准备多达40道的布农族风味餐。40道？等等，在没有现代化厨房的深山里面变出40道菜，这效率其实超级高的哎，对吧？这就是部落互助合作的力量啊！吃饱之后，千万不能忘记一句很重要的通关密语。什么密语？叫做无năng，或者有人说米呼米桑。无năng，这是什么意思啊？这是布隆族语，表面上是谢谢的意思，但更深层的含义是祝福对方，请你好好活着，继续呼吸。哇，这个含义好感人。对啊，然后大家会一边喝着特制的猎人的舒跑，也就是用甘蔗和姜黄熬煮的养生茶。最后，所有人会手拉着手，在森林里面围成一圈，一起唱举世闻名的八部合音。哇，在森林里唱八部合音，那个共鸣一定很震撼。真的非常震撼。唱完之后，大家会一起为小树祈福，并且每个人亲手种下一棵树苗。说真的，听到这里，我这个无可救药的都市效率控真的有被打动哎，是不是？我以前总觉得所谓的保护环境，就是我们捐之前，或是把大自然围起来，隔绝在玻璃窗外，不要去碰它就好。但这趟深潜之旅让我看到，原来像布隆族那样，把自己完全当作森林的一部分，才是真正的共存。没错，阿里曼其实说过一句让我很感动的话。他说：“森林博物馆没有大门，大门就在人们的心里。只要你来到这里，亲手种下一棵树，我们每一个人就都会成为这座森林的股东。”成为森林的股东，这概念真的太棒了。今天这一趟探索，从一棵会走路的白榕树聊到阿里曼的保卫战，再到布隆族的生命哲学，真的是非常精彩。那在节目的最后，我想对正在收听、热爱学习的你，抛出一个问题来思考一下。几百年来，
白榕树靠着抛弃旧的拐杖，长出新拐杖，缓慢地在海岸山脉上移动。但反观我们现代人，每天在都市丛林里快速奔跑，我们死死扎着不放，舍不得抛弃的旧拐杖又是什么？我们这样汲汲营营移动的方向，真的有比这棵树更接近生命的本质吗？哇，这真的很值得好好想一想。对啊，如果你也对这个问题感到好奇，或许下次你可以亲自去推开那扇没有大门的森林博物馆，去寻找你自己的答案。